初入这行时，就有听老前辈说，做我们这行的最害怕就是异音查修。果真，这周就被我遇上了。宾士 W205底盘异音查修，车主找了2到3间修理厂，最终都以失败告终。先来看看故障现象，然后再左一半。在左右移拜时，都从下方传来敲击声。车辆顶起后检测，发现传动轴有间隙，下三脚架的橡胶也老化，起不到作用。但这些在经验中是不会造成这种撞击声的。进一步往内部查修，传动轴一卸下后，碟盘却有明显的间隙，这就是轴承在行驶间磨损而导致间隙过大。撞击声的主因就源自于此。这样以为完美解决时，敲击声确实消失，却又迎来了新的问题。对啊。哦，声音不太一样哎，变亮哎。原本的异响转换为嗲嗲声，最后在我们检查过程中，发现公制梁有更换过新品，而固定螺丝却未确实锁紧。这种情况有可能是在先前拆装过程中扭力未达标准，产生松动所导致的。当车辆在行驶受力变化时，就会产生这种异音。车辆异音本就属于复杂的诊断项目，尤其是人为因素或装配状况所造成的问题，在查修过程中往往更难第一时间定位。